究竟是什么样的一部科幻片，能把现场的观众恶心到呕吐不止，甚至还有人吓到当场晕厥不省人事？又是怎样的一部恐怖电影？即便被删掉34分钟的恐怖镜头，依然是科幻恐怖电影中最恐怖的存在。故事发生在未来的2040年，地球的科技高度发达，星际航行已经成为了现实。成功在火星建立殖民基地后，不满足于此的人类又建造了一艘目前为止最先进的宇宙飞船新领域号。它的任务是冲出太阳系，探索宇宙更深处。但在经过太阳系最遥远的海王星时，飞船却彻底失联，突然消失在了茫茫宇宙中，成为了有史以来最严重的太空事故。时间来到2047年，一艘名为侠侣号的救援飞船突然接到了一项秘密救援任务，目的地正是前往海王星。飞船上一共搭载了7名船员，其中1人还是制造新领域号的总工程师威尔。由于情况十分紧急，船员们还没来得及了解此次任务的具体内容，就在船长的命令下匆忙地进入了休眠舱。经过56天的漫长航行，飞船终于来到了海王星附近。等所有船员醒来后，船长这才把大家